好，同学们，大家好，今天我们来讲解一下雅思写作的第189节课，雅思写作常考题型 Best Way 满分范文怎么写？我们来看一下上周我发了这个题目的范文，就是讲了 Best Solution 题目的结构是什么样子的。然后有很多同学对这个结构提出了一些疑问啊，他说老师，你发的这个结构实际上和那个题满分范文有一点点不一样，因为满分范文里面还有第二问，他说的就是下面这个题，我发就是，就是我们上周六实际上也考了这个题目了，就是很多人觉得去提高，比如说 age limit for driving。That the age limit for driving should be increased，也就是说，我们驾驶的这个年龄应该去提高，目的是为了解决什么问题呢？让我们驾驶 make driving safer，让我们开车更加安全一点。好，你是同意还是反对？那我肯定是反对。那我给出的结构是这样的，我先写了一个让步，我说是说，好，这个政策可以使 driving safer。但是呢，它并不是一个就是最有效的方法，因为这个政策还有很多弊端。比如说，它的一个弊端就是有些小朋友可能会觉得自己受到歧视，有些可能会觉得说政府怎么会觉得你越年轻就没有办法开车呢？所以我们应该会找一些更加 efficient 的方法来解决这个问题。比如说，你应该去教那个。比如说，你应该去告诉人们 how to drive properly 啊，或者说你应该去让他们用一些 alternative ways 去，也就是说，或者是说你应该去解决它根本的问题。比如说，很多人都是去 drink alcohol 的，应该去怎么样告诉他用一些饮料去替代酒精，或者说告诉他怎么去 cope with 一些 distractions。比如说开车的时候，你应该把你这个手机做成一个 airplane 的 mode。那我后面去。好，我先给你解释我为什么去写这个结构啊。我后面提出那两个 solutions，是不是就在去反驳你不应该去 increase driving 啊？因为我现在有更好的一个更 efficient solution 在这边，所以我来去反驳它。能明白了吗？我第一个反驳它点就是说，这一个 solution 是有一些 negative problems 的，是有一些 problems。然后我第二个反驳的点就是说我有 better solutions，和我们之前让步反驳那个结构其实还是一样的，只不过之前我们的让步写了整个一个 body 段，现在就写一句话了，懂吧？好，我们现在来看一下，今天你将学习 best way，就是这种类型的题目，为什么一定要写 better solutions？实际上刚才都给你解释完了吧？我们重点来看考官是怎么样写的，我们分析两个九分的范文，好吧？我们分析第一个九分的范文，就是这个范文是这样说的啊，他说是说，我们应该去说那个现在很多小朋友，他说 it is important to learn the difference between right and wrong，也就是说现在去学习好的和对的对错之间的区别很重要，在小的时候，punishment is necessary to help them learn this distinction，也就是说给小朋友一些这样子的惩罚是非常有必要的，也就是说惩罚是学习对错的。最好的一个方法，一种方法，对吗？你同意还是反对？那我肯定是反对的。那这个时候我会怎么写呢？我就会写说，因为这个方法不可行，或者是说，因为这个惩罚会导致一些 negative consequences，懂了吗？这不就是在反对他吗？然后你再说，他后面确实有一个第二问，这个题目第二问说，What sort of punishment should parents and teachers be allowed to use？我们到底应该去用什么样的 punishment 来解决这个问题？然后这个题目就说了是说，还有其他一些 punishment 是什么？那我刚才给你的那个题目是说这件事情可以用，比如说 This solution can solve this problem，你同意还是反对？那我提出的 better solutions 就是在进一步的去反对这个题目，在进一步的反对你现在已有的这个 solutions，能明白吗？所以是完全没有问题的，而且我考试里面是写过这个结构的，我写过助教也写过这个结构的，完全没有问题，我们都是考了7分以上的，所以你们不用担心啊。但是我们还是要看一下考官的这个啊，考官写是说 one important stage in child's growth is certainly the development of
conscience， 也就是说你 有没有能力去区分对错 which is linked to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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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lah。 然后它的第一个 body 段，我们不看它的 introduction， 我们就看它第一个 body 段是怎么样去让步反驳的。他说 to some extent the question depends on the age of child to punish a very young child is both wrong and foolish。 所以他说当我们如果这个小朋友太小的话，我们不应该去 punish 他，因为会有一些问题。 once the比如说 as an infant will not understand what is happening or why he or she is being punished， 也就是说因为什么呢，他去反驳说，他就说因为这个很小这个小朋友实际上他是没有办法去理解对错的，也就是说很小的这个婴儿他没有办法去理解真正发生的是什么，所以我们不应该去 punish 他。然后他后面再说一层， Once the age of reason is reached, however, a child can be rewarded for good behavior and discouraged from bad. This kind but firm approach will achieve more than harsh punishments. 这个在什么呀？ Provide better solutions。我再给你读一遍啊，当他年龄大的时候 ，a child can be rewarded， 应该去怎么样被奖励好的行为，而去 discourage from bad。但是这样子的东西呢，这样的 approach 呢，并不是那些 harsh punishments which might entail many negative consequences unintended by the parents， 因为这些 harsh punishments 可能会导致一些弊端。能明白他在说什么呀？他在说我们应该用一些 better approaches， 因为你现在的这个 approach， 现在所提到这个 solution 有一些弊端。他是这样让步反驳，这是他第一个段。然后他第二个段再去回答具体的一些更好的方法是什么。后面这两个段我就不再去给你解释了，他就说是实际上他回答他题目的第二个问题， What sort of punishments should parents and teachers be allowed to use？ 但是我们的那个题没有一个第二问，对吗？没有说What kind of solutions should be used？ 那实际上我就是把他这个 better solutions 给延伸开了，懂吗？也就是把他一个 body 段写成了两个 body 段，那明白了吧？然后下面的一个题实际上是类似的，下面一个题人家问说increasing the price of petrol，就是说增加油价是不是去解决我们现在交通越来越多和污染的问题，然后我们可以去提供哪些 What other measures do you think might be effective， 我们可以去提供哪些更有效的一个方法。它的第一个 body 段我们之前已经解释过了，人家用的是让步反驳，先说是这种方法是合理的，但是呢并不是可以有效解决问题，原因是什么。然后再说的是我们还有一些其他的 But there are various other measures that could be implemented that would have a huge impact on huge effect on these problems， 我们还有一些其他的解决问题的方法。然后他再从第二段说开始说其他的解决问题的方法，能明白了吗？然后我们写的说实际上就是我们把它这一个 body 段给延伸开，然后我把它其他解决问题的方法当做了是去怎么样去，实际上其他解决问题的方法就是在去 refute the best way， best way 意味着更好的方法。当你说我有 better solutions 的时候，是不是在去 refute 它这个 best way？ 上次给你们解释过了吧，我说当有更好的方法的时候，实际上这个更好方法在解释 best way。 也就是说当我去反驳，当我说 best way 不对的时候，我第一层说它不对的一个方式就是来说它这个方式有问题，来去说它 并不是一个 good way， 懂吧？在第二层的时候我再去反驳它的时候，我来说一下 best 就意味着仅此一个最好的，我来说一下还有比它更好的，来去反驳它不是 best。我再重复一遍啊，当我去说它有一些弊端的时候，实际上我来说它并不是一个 good way， 它连一个 solution 都不是，懂了吗？当我在说 there are better solutions 的时候，我是来在说它并不是 the best， 实际上我这两个都是在重复，都是在去反驳 best way 的，懂了吗？如果这个题目没有问你 what other measures can be taken，能明白吗？你一样可以这样去写结构，第一段让步反驳，先说哦这个方法合理，但是它并不会在 practice 里面是有效的，然后再说 there are other better solutions。 这个包括因为这种 best way 是 GRE 写作里面最最最最最常见的一类的题，在雅思写作里面可能
不是特别常见，但是现在也越来越多了。我们 GRE 写作就是完全都是写作嘛，都是完全就按这样的结构了，先是让步反驳，然后再说这种方法实际上不 efficient， 在 apply 说是有问题的，然后再说 there are better solutions， 能明白了吗？所以你这个结构是完全没有问题的。我们写 better solution 的点就是为了去反驳这个 best way，懂了吗？那如果题目就像我刚才给你那个题目似的，说好，我们现在应该解决一个问题的方式就是现在的这个 solution， 那我写 better solutions 的意思就是来说我还有其他的 solutions， 你现在这个不对，我们应该用其他 solutions， 你也是在去反驳它呀，能明白吗？我来说其他 solutions 是存在的，去反驳你这个 solutions 是没用的，可以明白了吧？好，我们这个题目就讲完了啊，你们具体的范文自己去下载一下就可以了。然后今天小测试，没有什么小测试，你要不你们把这个题子再去复习一下吧。今天有这个小测验啊，就是你们把这个，这个题目是这样的，题目是说我们现在为了去让这个，路上就驾驶更加安全，我们应该把驾员的这个年龄，驾驶员年龄去提高。原本比如说是16岁，你现在应该是20岁，你是怎么，你觉得可不可以，可不可行？那我肯定说不可行，所以然后我再说还有其他的方式，你把你不可行的原因给我说一下，就用中文留言到我们微信公众号下面就可以了。然后整个的范文在微信公众号，在我们的课件上面都有下载。然后呢，你们收看微信版本的小朋友，如果你觉得这节课对你以后去写题目有很大的帮助的话，记得分享给你的小伙伴，因为我们这节课会比较短一点。然后呢，我们就不收藏这本节课吧，关注一下我们那个微信，如果你想下载课件的话，到 kissus.com daily lessons 微信公众号，每天早7点更新一个免费课程。我们微信公众号是雅思 lin， 大写的 L， 小写的 YNN。 然后如果你想学习我是怎么样16天获得写作7分的话，你就可以去注册我们的7天免费课程，注册方法还是雅思 lin， 你可以去深入学习我为什么，就是为什么写作7分只需要200组万能 ABC 和4组万能 recipe。 然后我们的付费课程是可以帮助你去学会怎么样去灵活运用200组万能 ABC 词组的。然后呢，它有百分之百命中考试真题，还有10多节语法课程教你去如何去运用万能的 recipe。 付费课程也是网络的录播课程，你在任何时间地点都可以学习，然后你可以在有限的时间之内无限次数的观看。 VIP 课程是有外教的作文批改的4个月内无限次数观看，还有微信互动答疑。VIP 课程一般都是可以在2个月之内通过，比如有学生16天6到7，有学生3周，还有学生一般正常的学生比较努力的2个月时间，5.5到7分是肯定没有问题的啊，还有学生考7.5分。好，那我提醒你们一下，我们这个课程是在更新的，所以在2018年，现在是2018年吧，我可以说2月10号之前这个课程是 not over， 是不对外卖的啊，你们要知道一下，你们就先看免费课程，如果我们课程更新完了肯定会通知你的啊。